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24篇1節，地和其中所充滿的，世界和住在其間的，都屬耶和華。地和其中所充滿的，世界和住在其間的，都屬耶和華。耶和華係創天造地嘅神，全地與其上嘅一切都屬於你，我哋都屬於你。神，你重視我哋嘅內心，提醒同埋幫助我哋，要成為手潔心清、不向虛妄、起誓不懷詭詐嘅人，要以真誠嚟與你相連，蒙神賜福，使屬靈生命成長成熟，顯出基督嘅榮耀。三一神係我哋生命嘅主宰，感謝上帝話語嘅教導，耶穌基督嘅榜樣，聖靈嘅光照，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禱告，阿門。